Hello， 大家好 ，Welcome to my vlog。趁着现在还是学校假期，然后就带着孩子们出来吃喝玩乐。今天我就来到了这个位于当嘎的这个乌龙雷浪里面的埃特俊。你们看那个人潮。从这里进去要买门票，然后需要走一段路才会到那个瀑布。今天的天气不是很美，突然间下起大雨。现在还要走一段山路，很多人来这里野餐。
然间下雨，没有拿到雨伞，就拿这个水桶做帽子了。现在的雨越下越大，可是那个人潮还是一样多。可以看那个雨越下是越大，所以我也没有骑到山顶。那我们现在就回家了。I'll be back.